大叔，你觉得这辈子什么最好？哈哈，没钱的时候钱最好，没房子的时候呢，房最好，生病的时候呢，健康最好，离别的时候呢，相聚最好。人呢，永远弄不明白究竟什么最好。这话怎么说呢？钱也有买不到的东西啊，房好呢，也有带不走的一天啊。真正永远好的东西是无价的。